我吐槽，花大几千买来的蒸烤箱，烤得糊，蒸不熟，每次用完积水都能湿透一整张毛巾，橱柜也像泡过水。蒸烤箱是不是真这么差劲？这是我买回来的美的滋味 2.0， 趁着100天免费试用，不是白不是。今天我们就把这台机器拆机剖析，看下一台好的蒸烤箱都具体什么配置。现在拆的这个是主板，依次拔下所有排线就可以取出主板，上面有保险抗干扰电路、变压器、滤波电容。这一排黑色的都是继电器，每一个继电器控制着不同的零部件。主板及其他零部件的具体质检清单我放在了视频结尾。旁边就是显控板，负责显示调节每个功能。对应的正面是触控彩屏，操作没有任何难度，双手打湿的情况还能用旋钮控制。拆出黑色支架就可以取出变频磁控管，跟微波炉的磁控管一样，是负责给食物微波加热用的。这个功能用到蒸烤箱上，它就具备了微波炉的功能。微波可以叠加蒸、烤、炖来提高加热效率，提升烹饪口感。炖个汤来测试一下，通常使用炖锅在家里煲汤至少得1个半小时。现在使用微炖模式，有了微波的加持，模拟隔水炖，不用看火，只需要40分钟就能出锅。飘零能降低大半，也更健康。美的自家的磁控管性能还是靠谱。磁控管的旁边是水箱，能装1升水，空蒸实测下来，放满水后大概能续航2个小时。打开内部，积水也很少，相比只能续航1个小时的普通蒸烤箱，这款美的滋味 2.0 的蒸汽利用率会更高。拧下蒸发器的2颗螺丝，最大功率1500瓦。它采用的是流动式加热设计，这样的大功率加热器，它可以把水快速加热，让少量的水高效转化为大量蒸汽，通过2根导气管传到腔内，避免反复烧水产生水垢。腔内有2个蒸汽直喷孔，分别在偏下方的位置，直喷出来的蒸汽密度很大，食物受热更均匀，也不会让过多的冷凝水积聚在机器顶部滴到食物上，所以这样的设计蒸出来的馒头不会回缩，也不会湿哒哒的。烹饪过程中，我用手接触前方的散热处，没有烫手的感觉，是因为在它的内部安装的是双排双风机，负责给前端的变频器、磁控管及冷凝管散热。高温蒸汽经过冷凝处理后，跟体表温度差不多，也就不会出现烫手或损坏橱柜的现象。腔体包裹了一层陶瓷纤维，用于隔热。这种材质比玻璃纤维更耐高温，也更健康。这里再给大家避雷一下，千万不要选玻璃纤维，它会随着蒸烤箱风扇循环飘到空气里被人体吸收，或者飘到食物上吃到胃里。再来看烘烤功能的配置，上下背总共5根烤管，搭配上中间这个超高转速石墨烯涡轮大热风，实际烘烤时能在0.2秒迅速升温。这2个是传感器，负责检测内部温度，控温更精准。可以看到腔体左上方有一个孔，连接着排湿装置，能够智能排湿，这样烤出来的五花肉外皮酥脆，肉质鲜嫩。食用完后的腔体清洁也不费力。看了一下，内胆是珐琅搪瓷的，用钢丝球擦也没问题。具体质检清单我放在这了。像这样一台外观简约时尚、性能出色，还有100天免费试用的美的滋味 2.0，如果大家要买蒸烤箱的话，可以重点考虑一下。